大家好。那在上一次的课程当中，我们带大家介绍了一个我们的MyDeck 一个硬体装置，跟怎么用它的仪器面板做当成仪器来使用。同时，我们大概介绍了我们今天整个练习题，想要做一个 Audio Equalizer 的应用。那里面在最简单的程式之中，我们都为大家示范了最简单的一个 VI 抓一个用 MyDeck 抓一个讯号进来之后，然后呈现在 Live 的人机界面上面。那在今天的课程当中，我们将进一步为大家示范，从一个截取程式之后，我怎么再做进一步的分析，并且在 Live 整个环境上面提供了哪些好用的一个工具一步步每部分分解出来跟大家做分享。OK， 好，那这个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来开始做今天的这个介绍。在上次的这个练习当中，我们截取一个讯号，通过一个 Live 程式把它呈现在这个人机界面上，然后这是它的程式的开发的部分。那在整个 Live 环境上面的话，我们看到在人机界面跟程式方块图这两块，那它到底怎么样来让我去做整个程式开发嘞？我们一步步来看。在人机界面部分，我们按 File New VI， 点环境任何一个的图表之后按 Ctrl T。OK， 在灰灰这边的人机界面，你按右键有非常方便使用的人机界面元件。例如说，我想要数字类型的，就选择数字里面的 Numeric Control， 放一个上来，按右键 Numeric Control 的 Indicator 也可以放一个上来，按右键布林元件它的一个 Control， 按右键布林元件那个 LED 的 Indicator 放一个上来，按右键，例如说我在我的字串控制元件，按右键字串的显示元件等等，你可以看到我可以放很方便的人机元件出来。然后例如说我的一个图表里面 Waveform Chart 可以放一个出来。那在人机界面上面，你可以很方便的去点两下，加入任何 comment， 然后就可以去对它做文字的注解部分。那你可以去为它做排版，就框起来之后放大，你可以对它去做排版的部分，比如说把它对齐，上面这边都是对齐的元件等等。那设计的你的人机界面之后，同时你也可以有方便的这个对它去做变不同的颜色的部分，或者是字串的控制部分，那就需要我们的工具面板。工具面板在 View 里面的 Tools Palette。那我们之前介绍人机界面元件的话，它是 View 里面的控制面板。你看它有两个面板，那这个就是帮助来设计你的人机界面的部分。那我们刚刚之前介绍它的这些基本的项目。那在 Tools 面板上面，那它预设的话是说你滑鼠移到哪边，它会用最适合它的这个功能去呈现给你看。你看到它会这样切换。那你可以把上面的绿灯点掉，它就不会自动的切换。你要按 Tab 键，它就会帮你做切换。那看大家喜欢哪一种模式都可以。那我习惯是绿灯点亮，它自动切换。那里面的话，比如说我把这个毛笔的部分可以帮我去改颜色，然后点这个毛笔部分，选某个我要改颜色的地方，再按右键就会跳出调色盘，那我就去选择我喜欢的颜色，这样子。那只记得这个绿灯会拿掉，我再把它点一下 ，OK， 或者按这个 Shift 加滑鼠右键，也是个 Hotkey 把面板叫出来。那刚刚介绍的是 View 里面的 Tools Palette，OK 吗